连续2夜1天的大风降温之后，野河的鱼都藏在什么地方？还吃不吃饵呢？大家好，我是悠然，钓鱼新观察，看清鱼情，找到办法。这次的降温伴随着强风，经过了2天1夜之后，风力渐小。为了看清此时的鱼情，我们于上午8点赶到测试地点。测试当天为晴天，温度为5到20度，西北风4级。我们使用3台水下摄像机在不同的水深打窝，并观察鱼情。希望这次测试能带给我们惊喜。首先，我们先来看一下1.5米的水深发窝情况如何。上午8点，窝料到位，快速播放依然可以看到受4级北风的影响，水下有轻微的晃动，速溶带融化，颗粒碎屑散落。将近1个小时之后，才发现有鲫鱼以离底的状态从窝点附近游过。一上午只有几条过路鱼而已。中午1点，小杂鱼开始试探性吃饵，偶尔也有鲫鱼试探一口马上逃离。之后小杂鱼越来越多，进食速度越来越快。傍晚窝料被完全吃光。在这种天气下，3米的水深鱼情是否会更好一些呢？让我们来一探究竟。8点窝料到位之后，速溶带还没有完全融化，就看到疑似鲤鱼、鲫鱼从旁边游过。随后鲫鱼带着小杂鱼开始试探性吃饵，之后小杂鱼越来越多，进食速度越来越快，窝料在快速消耗。上午10点，窝料被完全吃光，10点20才有鲤鱼出现在镜头前。它的安全意识也太高了，都没有吃的了才敢进窝活动。下面我们再来看一下5米的深水会带给我们什么样的惊喜呢？同时间窝料到位，速溶带刚刚融化，就看到有鲫鱼一闪而过。我们调整好镜头角度，看到有小杂鱼在试探性进食，直至2个小时之后，才有鲫鱼在窝点附近试探。中午窝点又陷入了沉寂。下午3点以后，窝料表层布满泥沙，鲫鱼重新开始小心翼翼的试探性吃饵。随着进食速度越来越快，我们快速播放。窝料在大鲫鱼和小杂鱼的紧密合作之下，于下午4点半被完全吃光了。但还是有大板鲫在游来游去，意犹未尽。这次测试受降温和4级风的影响，潜水小杂鱼多，鲫鱼很少。3米水深发窝快，进食速度快，但同样也是小杂鱼多，鲫鱼少，但有鲤鱼出现。而5米的深水发窝速度缓慢，但鲫鱼个体大。下午3点发窝之后，进食速度快。所以建议钓友们此时野钓选择背风向阳、水底有障碍的深水处垂钓，大鲫大鲤连竿的几率会更大一些。希望本视频对您有所帮助。我是悠然，不是在钓鱼就是在研究钓鱼，咱们下次再会。